你没事吧？那个，我刚才听到很诡异的声音，哒，我觉得你们家进人了。不会，我们家很安全。你听。啊，你跟我来。别怕，跟我来。嗯。来。小鸟，哇，好可爱的小鸟，它怎么来的？那天它受伤了，落在阳台，我给它处理了一下，让它暂时在这养伤。原来是因为太饿了，所以才扑腾啊。要不然我们让它好好吃饭，别打扰它了。好。我，晚安。晚安。还在睡呀，我的大美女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赶紧起床。还早呢，我再睡一会儿。我也想啊，可是有工作，昨天拍的照片出了点问题，对方说要再补拍几张。不是吧？我还有5秒钟就到你家楼下，赶紧给我开门吧。真麻烦死了。我起来了。开门啊！
跟谁说话了？喂，我没在家。你没在家？那你在哪儿？哎呀，反正你别管了，你先过去，我去找你啊，拜拜。这个贝贝搞什么东东？贝贝，你真的太美了，爱你。张时运，周时运，赵大教授，别喊了，他早就丢下你走了。营养早餐在冰箱右开门第2个，微波炉加热即可。知道什么叫做打脸了吧？我要去吃饭了。什么？你住进他家里了？嘘，小点声。哎，不是，没被狗仔拍到吧？传出去你就完蛋了。我办事，你放心。不过昨天真的太好玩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半夜听到特别奇怪的声音，然后就把我吓坏了，我就跑到他的房间，他就带我去了一个很小的房间。你猜发生什么啦？发生什么了？他养了一只小鸟，一只受伤的小鸟，它太可爱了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们就一起喂小鸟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们就睡觉了。睡？你们俩一起睡了？你说什么呢？我们当然是睡在各自的房间。你这根思想真龌龊。搞了半天，你们最后什么都没有发生啊？那当然了，我守身如玉，他谦谦君子，坐怀不乱。坐怀不乱？哪有男人面对自己喜欢的女人会无动于衷的？什么意思啊？金梅老师，现在可以化妆了吗？可以啊。那行，你好好拍啊，我先走了。都说了，他对你没感觉，真的没感觉吗？金梅老师，您说什么？没什么。